大家好，我是大伟啊。咱们今天过来钓鱼，这个是老钓位啊，老钓位。然后这个前天钓的还行啊，今天看看咱们这个效果啊。今天用的是6.3米的竿啊，其实这个地方用5.4米的都行啊，像5.4米的，然后这个昨天挂断了啊，还没顾得上这个收拾啊，还是6.3米的竿啊。旁边呢来的比较早啊，现在都已经上鱼了啊，上了好几条了啊。老伙子啊，先挂个蚯蚓啊，动作真大，这是白皮的。哎呀，这个大了。我这打上都有口啊。我是起的作用了，我这是漂亮。上啊，不大啊，还是先压着货啊。好，看啊，这边鱼情咱看看啊，大约20分钟开始上鱼啊。好，看看啊，鲫鱼挺漂亮，但是不是太大啊。这没事，这种鲫鱼你随便拿嘛，也是我可以有。哎呀呀呀，上鱼了啊！好，上了啊！连根啊，连根了，连根了，差不多2-3斤了。这个大家伙呢，好了，还在这个，好了，都是该跑了。你靠那也有点，赶紧撇。提个双根，朝着照一下。哎呦，双根上，这个上鱼了。哎呀，看看，看这口多厚。你看见没啊？这口正的很呐，两个根都上鱼。哎呀，连着上鱼。白条都闹我了。哎呦，套钩了，还是提的有点早了。上了啊，快起来吧！小鲤鱼，鱼都来了。小鲤鱼啊！鱼都往这来了。蚯蚓啊，小鲤鱼。好的很。啊，看鱼都是小嘛。我们手上都要走了，你可说这个手用。这鱼不大，口还行。
眼睛上都是大牙。比那稍微圆了一点。这小哪都多大的？都是金瓜种。我这个结花他们说整天都炒到100了，不知道是真的是假的。不知道，我好久没有问。直接让他手脏了，让他别刺激一下。鼻子也高，因为在这儿老年人这儿空气好。那鸡可真。哎呀，这个大一点。这个。这大一些。更长的时候往上掉的都大一点。我原本在地上的，掉了一下午，掉了几个，就掉俩鸡，个拽个拽。不都还有鱼啊？快点！我这没回去，我穿了。开着饭了，媳妇儿开着饭吃了。哎呀，你这，你腰头你弄大。啊，今天那个鱼口好的很呢，现在舍不得走，但是今天是小年儿啊，回家过个年儿，直接就收了啊。今天差不多，哎呦，看一下这鱼花啊，10几斤了，这鲫鱼还挺漂亮的。这个鲫鱼真是漂亮。这个小鲤鱼啊，小鲤鱼咱们就直接给它放生了，不要了啊。哎呦，这个鲤鱼有点小了。鲤鱼直接放生了啊。最后一个手竿鱼。